我们又要搬家了，觉得蛮焦虑的。好，家当出现了，我最喜欢崩溃。我为什么不跑去其他一些城市？这两天呢，就得把家里有所有东西都打包寄走。起床打包了。13块钱吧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应该是一个专业的搬家打包师了。1 hour later. 这些是护肤品，然后这化妆品，先到时候直接放进柜子就好了。我妈在悄悄地帮我打包。剩翻两样嘢要打包，其他啲唔使包咁靓咯。中间那个箱子呢，主要就是给左右的东西一些支撑力，这样不容易把东西压坏。然后下面是放重的，上面尽量放一些轻一点的东西。还好我妈今天陪我一起打包，不然真的打包不完。然后呢，我的苹果笔还丢了，在我桌子上不见了，不见了。今天打包完也没找到，所以现在出去买一支新的。是个 AirTags， 我打算放在行李里，看看能不能追踪。好像围棋啊。哦，手机上直接出现了。东西都收拾完了，我最喜欢的就是坐在这个角落吃早餐，或者有时候晚上看一会书。我就坐在这里看着这里远处的这个车辆在经过，觉得那种感觉很舒服。来到了福州参加一个活动，今天晚上先敷个面膜，它有小泡泡的，好神奇啊。因为我这两天真的耳朵特别痒，小程序上咨询了一下医生，然后给我开了处方药，现在要冷敷一下耳朵。
哇，一下子一敷舒服好多。终于见面了，这个电瓶车好贴心。我们这是来一个冬游，超可爱。感觉很像就是真人版的博物馆。对对对。但是耳朵好痒啊！今晚我们就到我们的目的地了，大家可以在公屏上猜一下，我们即将要到哪里？现在在等待飞机，最近感觉真的是生活变化非常多，还是会觉得蛮焦虑的。然后最近真的能够让我平静下来，这几天就是闲下来的话，无论是坐车啊，还是自己晚上睡觉之前呢，我就尽量多做一些阅读。租的 Airbnb 感觉还蛮可爱的。首先这里是厕所和洗澡间，然后旁边是厨房，我觉得这个厨房的尺寸是刚刚好。这里有一个吃饭的吧台，然后进来呢，这里就是睡房加上一个 mini 的小客厅。到上海了，好像每次来都是冬天来，希望能够快点找到房子吧。这里这个风景还是很壮观的，但是今天好冷。我还在想为什么裤子会变黑呢，然后我发现搬行李呢。因为广州比较热嘛，我就没有这种厚着睡衣，然后昨天出门的时候买了一件这种在家里穿，真的太舒服了。可以看到行李箱和相机都在我身边，然后我们的其他行李也快到了。 Several days later. 我今天睡醒就是感觉特别崩溃，就可能就是最近这耳朵发炎有点厉害，然后开始脖子这都开始痒了。我打算待会去看一下医生，可能就是因为生病有点不太舒服吧，就整个人的状态感觉不是很好。刚刚来上海嘛，就是什么都不太熟悉，我现在连地铁都是不太会坐，所以说好像又重新出国了一次，就什么都不懂，什么都得重新学。然后加上耳朵又发炎了，然后还要找房嘛，然后还要发视频。这个房子是在上海比较旧一点的，它翻新的房子，所以隔音不是很好，就现在就一直听到装修声，就可能有一点没休息好吧。然后现在家里真的非常乱，因为这两天太忙了，也没有来得及收拾，真的是好痒，然后有时候睡觉都睡不着。就是我们先收拾一下这个东西，然后吃个早餐，去看一下医生，然后再说吧。Oh my god！ 6 hours later， 今天发生了一件很讽刺的事情。我不是湿疹了，医生给我开了药吗？那个药是抗过敏的，结果我对抗过敏的药过敏了。我今天晚上吐了3次。后来都开始吐水了感觉，然后我买了药来治疗我吃了药的副作用。 2 days later， 找房真的太难了。自己喜欢的装修呢，价格会比较贵。天天在家办公，装修又蛮重要的。就是每一次找不到房，我就在想，我为什么要跑来上海？
我为什么不跑去其他一些城市？这个就设计的不科学。今天我的精神状态终于好了太多了。本来我租这套 Airbnb 的时候是觉得这个背景都是蛮适合拍视频的，但是呢没想到就是因为生病了所以没拍到。不过也没关系，至少它的视觉上是让我非常享受的，而且刚好这套房子最近隔壁都在装修，所以真的白天非常吵。很重要啊，这个，哎呀，我租的房子啊。